念藏在心肝底。啊，凡心当作底残花，浪子啊又苦难言，不敢转去赔罪，故乡亲人也难回。太过是味路口空徘徊，心中委屈有够多，回头巷尾万家灯火，浪子想子心就飞，一通电话听见阿母亲切的音话，回头路口空徘徊，心中委屈有够多，回头巷尾。太保拄则讲了无唔对，各有各法，家有家规，办公室嘛有办公室的伦理存在。今仔日你冒犯副总裁，这种的错误是无得原谅的，所以我即马直接宣布。你已经有人开除啊，这是什么？文迪，你别讲话。安怎？听到结果啊，对不？今麦我想要问，到底是阮爸吧，还是你爸妻哈？你停点啦！总诶，你敢真正为着要罢给伊？为着要向伊妥协，所以你找我开刀，你准备甲我牺牲是无？陈秀莲，你话安尼讲都唔对啊啦！总会安尼做，何做帮理不帮亲？但你即个犯了这么严重的错误，总会若无替你开刀，甲你开除，我照办。后边总会是要安怎带人啊？今仔日你嘛无啥物通好怨的，你还是赶紧回去，甲你的物件款款的，安尼比较较实在。总会，刚刚这个决定。你袂改变，我变你去死啦！哪里讲君无戏言呐？嗯，总的话已经讲出来嘛，讲到这么清楚，而且这么侪人拢听到啊，你安尼唔盲讲也当收回啊。人咧讲一款人一款命啦，像你这种歹命底的人，你也是较认命的。今日死当，你哪敢继续去排路边摊啦？像你这种一个办公室内底咧找恁去的日子，你也无资格通好过啦。梁玉呐，我今日总算见识到什么叫做人情冷暖、世态炎凉。吴文婷总经理，你的人事命令，我一定会服从。我即马转去我的办公室，把我的物件款弄好。秋莲，秋莲，秋莲，袂歹，做了真好，我真满意。姚峰，哪会当来走啊？拜拜。阿姐，孙家，孙家。既然今嘛，副总裁已经离开咱公司啊，我也无需要为难。今嘛。过你去秋莲熬落来。哎，文婷，你想较清楚的好无？你若甲秋莲熬落来，死狗副总裁伊转来，我看到伊是要安怎，你要安怎甲伊解释啦？我看死狗都要换做你去人开除啊！那你即摆到底是要安怎嘛？敢无无一个两全其美的办法？文婷，话已经讲出嘴啊，代志嘛已经定局啊，安尼就好啊，卖想遐尼济好无？文婷，我等来。副总，姐啊，你来到今嘛才回来公司啊？歹势啦，因为苏联的代志忙活几工，安怎？有啥物公司要找我参详心？
确实有一件代志要甲你参详啊。副总啊，啊，即摆已经下班啦，有啥物公事明仔载才阁讲啦。即摆即个时间上个重要，就是要去约会啊。副总啊，你讲对无？我就是看时间到啊，才赶倒来公司看是毋是会赴甲文婷做一下暗顿。哦，志远啊，你是去无闲，啥物事事，哪会无闲甲即摆？是阮厝里的代志啦，其实已经有一阵啊。 闹到连阮阿妈拢爱跳出来主持，啊，不过今仔日总算会当双方面坐落来讲离婚的条件。恁爸爸甲妈妈要离婚？唔是啦，是阮大妈。恁大妈？副总，恁大妈就是超人的副总才行。对啊。啊，唔对，我无应该叫伊大妈，因为条件拢已经讲好啊，就干那差签字尔。为即马开始，伊甲阮黄家甚至超人已经无任何的关系啊。 但是安怎啦？恁两个面相好像就无啥着呢，是毋是发生啥物代志？啊，无啦，阮是向阮听着讲哦，感觉做意外，总诶，你讲对无？文婷，无你等我一下，我去洗手间。 但这下把剑唔对去啊！ 老乔英即马嘛无算讲是乔莲的副总裁啊，实在是无采讲。美英姐，我即马紧甲你乔莲留落来。哎，文婷啊，真正是福建之人。天天，乔莲人呢？伊所有物件拢款好，目屎干咪就走。想袂到，真会紧就走。啊，无过会安怎？天天。 你唔通怪我，其实即摆我嘛真后悔。文婷，我好啊，等下咱来去啊。哦，要唔过，总诶，你甲天天还佫有公事还袂公事啊？无啦，若是无代志，你著带副总去食饭，代志办无好诶，交代好爸就好啊，放心吧。无好啦，姐，等下走。天天，拜拜。拜拜。 太保，安怎？副总会敢知影秋莲已经去有总会开除啊？哦，知啦。啊，伊敢若笑笑点一个头尔，无啥物意见啊？伊敢真正拢无讲啥？真是无啊。柯林咧谈完来啦，所以文婷决定也歹势讲安怎。开讲，这项菜甲远，我甲你斗呢。 冰村，多谢。美华，你若要体贴冰村哦，啊，直接约会就好啊，免管我这老大人啦。卡酱，啊，这项菜嘛是你爱食的啊。阿威啊，美华，咱讲实在哦，我想讲冰村甲玉英若正式离婚了后，我想要拣一个好日啊。 啊！甲恁两个办一个简单隆重的结婚典礼，还是讲哦，伫厝的啦。都请几啊好朋友就好啊，这款形式你唔通接受。卡酱，什么形式拢无需要啦。啊，我甲冰村已经二三十年的老翁老母啊，搁举行什么婚礼，给好这个时势爱想啦。哎，无咯嘛，这个仪式一定爱有的。 你免惊我甲志涵会笑，啊，是讲哦，我已经遮尔大汉啊，袂用做你花童，甲你牵亲你话啊。即马就开始伫咧笑啊，搁敢讲？美华，我欠你一个冰婚，欠遮尔侪年啊，即马就算讲搁较大个场面，搁较隆重个婚礼，嘛无法度弥补你。即马卡奖所提起个，只是上起码个利益，我一定爱做予你，我一定爱证实，甲你带你娘家个样个。 即马我所讲的这话，都算讲是我正式向你求婚，请你答应我。你若这么惊见笑，等卡将甲志忠的面讲嘛。妈，无干阮爸爸爱归来讲，才有准算啊。啊，恁老爸这么爱面子的人，都唔惊人爱笑啊。我是伫惊什么？美华，啊，你意思是答应啊吼？
妈，恭喜哦，恭喜两位新人，恭喜恭喜！丽华，这是你最爱吃的排骨。多谢你。喂，潘水，小等一下吼。妈，丁小姐，我去外口公车电话哈。局长，啊是啥物人卡来？这么神秘，都要出去外口讲啊。嘉义啦。我你歹势啊吼！来，电话给我，我先跟伊讲一下。嘉义，我阿母啦，啊你暗顿吃袂？啊袂啦。啊，哪里过来跟阮斗阵吃？我叫志忠今嘛就去接你。嗯，唔免啦，阿母，等我过去，恁就食饱啊。哎呦，阿阮食饱哪有要紧？你甲志忠做伙吃。上重要的是哦，你还过来吃补。我叫阿顺今嘛做，时间拄拄啊好。啊，不过秀芬姐啊，今嘛已经在出差啊，我无吃会歹势啦。啊，你若感觉歹势不要紧啊，啊，你电话哦叫秀芬听一下，我甲伊讲一声都无问题啊。唔来啦，后来我答应你。啊，那呢哦，我电话先给志忠，恁两个慢慢啊讲吼。哦，唔免啦，我无啥物要紧的代志甲伊讲啊。好，那呢，我叫志忠即摆去接你。嗯，拜。阿文姐，你煮好，会当出来吃。嘉义，进来吃。今仔日面容也真水哦，我有特别加菜呢。我叫阮姐加煮几项你爱吃的菜啦。对啦，我刚好专工去买一只烧起来，哦，够香的呢。我要顾代志，暗顿恁家己吃啦。啊，是有啥物代志啊？是因为。志忠要来叫我去因家吃饭啊！啊，你哪唔较早讲呢？阮姊也煮啊济菜。出来，歹势啦！啊，嘉义，要歹势啦，不要紧啦，菜若食袂完吼，我甲当作是宵夜就好啊。姊啊，你掂掂啦，菜是我煮的，唔是你煮的，你是啥物资格通讲话哈你？嘉义啊，你要去因家吃好料，一定爱去啦。也毋过，咱会使小餐上一个无？你哦，包一挂鱼翅啦，包鱼顿来我食，就算讲是你碗内剩的哦，嘛不要紧啊。嗯？哎呦，一定是吴小雅来啊！我来开门。哎呦，秋莲，我叫做地秋莲，你叫我秋莲。秋莲啊，啊你来突然间走来找我？我即卖伫生气，你看袂出来啊？看会出来啊。你应该不是跟我生气了吼？不是啊，哪里你是跟我生气哦？哦，我咧雄雄开门才看到是你呢，我哪知影？喂，我不是讲你啊，你现在家己在做啥心虚啊？什么在生气？拜托的，我这几天我无偷偷讲你的歹听话哦。哎呦，姊啊，你莫咧对号入座啊啦，你乱话袂？我秋莲家己讲啦。秋莲，我看你唔哪是生气，佮有一点仔委屈。到底发生什么代志啊？文婷跟我开赌啊！文婷跟你开赌，我无缘无故，伊来跟你开赌啊！你家己问伊啊，我根本无做唔到什么嘛，就因为超连贵的大官好看我袂顺眼，命令伊跟我开赌，结果呢，伊真正变做一个输了，叫我回来吃家己的。你讲，我会生气，我会感觉庆幸吗？我会感觉委屈吗？秋莲，莫哭了啦，你头头个代志讲好清楚，好不？原来志忠甲彭嘉怡发生这款的孽缘。既然志忠是你哦黄志龙设计，才对彭嘉怡做出迄款代志，那呢，就会当原谅。
并不是人家出问题。田明啊，这款代志你都莫放在心肝内。爸，好佳哉，你的想法跟我同款。本来我搁惊讲你若知影了啊，会拍歹对志忠的印象。虽然志忠是去人陷害，在无意识的情形下来发生这种代志，啊，不过不幸的代志嘛是来发生。尤其是对彭佳怡这种无辜的董事长来讲，伤害哦一定更加大。所以照道理讲，彭佳怡应该袂甲志忠交往才对哦。啊，不过我听美琪的口气，嘛不是无这个可能啊。所以我今仔日哦，我就先单独约彭佳怡出来，我先向伊表明讲，我要甲志忠交往，叫伊卖甲我小气。田明啊，以你的条件，什么人会当跟你比啊？明秋啊，我看法无同哦。阿乐，刚刚你认为咱查某囝会输啦？我见过彭佳怡一面啦，对伊印象袂歹，而且哦，伊的外在条件无输咱田明。若是要烧钱起来，什么人赢，什么人输，也真歹讲。妈，你真正无要听我？妈妈就是因为听你，所以哦，唔敢看轻你的对手。那是要论做生意，迄彭佳怡当然输，你妈妈都唔免烦恼啊。啊，不过感情的代志哦，实在是真歹讲啦。所以妈妈是徛在客观的立场，看清楚你对手有利的条件。妈，你放心啦，那是以客观的条件，彭佳怡跟我更加无得比啊。首先，因为志忠伊对我的头一个印象真好，啊，不过对伊头一个印象就真歹，这点我都已经赢在起跑点啦。第二，现在因为台湾磁浮列车的投资案，所以在公事上我应该志忠随时接受。这就参照人讲的近水楼台先得月，这两点对我来讲是有利的条件，所以我真有信心，我绝对会赢。真好，田明啊，信心就是你第三个赢面。好啊啦，秋莲，啊头路吼，搁找着有啊嘛，啊小可代志，莫伫放伫心肝内，好干呢你。秀文姐，今仔我挂电话，唔是这份头路，是吴文婷这个老朋友。伊今仔竟然对我这尔无情甲无义，实在是让我足失望的。这一切拢要怪刘有英啦，起码是甚么款的想法，竟然搁敢用秋莲副总裁这个招牌，伫外面吓客人。我看，这着要怪有一挂人啦，规工就是要巴结有钱有势人。好啦，就算讲刘有英还阁是副总裁啦，咱莫插伊就好啊嘛。彩，你无了解文婷，伊绝对毋是迄款看官无看家的人，伊一定是受到刘有英的压迫，而且另外还阁不得已的苦衷。啊，若无伊这么孝敬的人，绝对无可能讲会开除秋莲的啊。志忠啊，秋莲吼死掉的代志，你打算要安怎处理？哎呦，想啥物安怎处理啊？当然是随叫迄吴文婷哦来阮秋莲姐会一个室的，然后甲伊讲要甲秋莲开除的话，全部吞倒上去啦。不用啦，我袂当用我身份去阿文婷，因为即摆认定是你做主，我嘛要尊重伊。这人事命令应该还袂公布，应该阁有抽屉余地。该，我想要请姐安姐副总经理去甲文婷参详一下。秋莲。既然志涵还阁唔知影这件代志，归去你甲阮做伙去黄家一撮，甲志涵讲个清楚。志忠，敢有方便？秋莲若是用亲嘴去讲，安尼是上好。秋莲，好。啊！你不是决定要戒酒啊？那搁开始喝啉啊？我也袂啉，也毋过气到用袂挡袂牢，真想要啉。志良，你坦白甲我讲，你和伊芳到底是甚物关系？伊芳？啊，那向阳搁讲到伊芳？你莫搁提醒啊啦！我已经和伊芳见过面啊，嘛向伊试探过，伊嘛甲我坦白讲，你和伊开始交往。那是伊家己自作多情啊！我对伊一点仔意思都无。那你是哪讲？你还没手牵手？啊，我想起来，这是误会啦。其实是伊主动牵我的手，
啊，我就歹势马上把伊手掰开。那安尼刷落来，伊若想要嘴对嘴、心连心，想要逼你去伊的眠床顶，你是不是嘛同款歹势拒绝？这当然是另外一回事啦。安娜，你莫安尼无理取闹好无啦？好，这件代志我会目睭背后紧注意看。这件代志，佮有其他代志先。当然，今日我去找无你，我家己要去病院做检查。结果嘞？百分之百有心啊！安尼佮煞来，你怕甚物啊？我哩明仔载陪我去病院验囡仔 DNA， 囡仔若确定是你的，咱就马上结婚。安娜，你给我考虑一下好不？我真正要无心理准备啊。吴志良，你若甲你妈妈同款，想要甲我利用煞来摊你边啊？那安尼我唔是遐尼啊简单，就会回头走；唔是遐尼啊简单，就放恁煞。你即马讲这句话，我感觉你在威胁我。你应该知影。我知影你无介意被威胁，我嘛知影你对威胁你的人会做出甚么款的手段。也毋过坦白甲你讲，我也是唔惊。真有可能周建明去予你吓惊着，也毋过我袂，我嘛绝对相信你敢用这款的手段对付周建明，杀人弃尸嘛对无？也毋过你好胆，嘛用同款的手段对付我看卖，看是毋是一尸两命，将你的囡仔杀掉无？志良，但是讲你也爱。你应感觉到，我对咱的未来是我有信心。也毋过，若是你对我已经无感情了，安尼无毋对，我就是咧威胁你。你要安怎想，这都要看你家己啊。阿妈，你是安怎？无啦，我是拄则忽然间想讲吼，我是毋是应该阁继续算这命落去？啊，想讲过去我为着算命，互平昌吼相当的不服，甲平昌两兄弟啊起冤家毙命，啊，都离开黄家，一个去到即摆才倒转啊。然后我去为着算命，何志良遮尔不服，会甲恁大家作对。啊！即马我因为平春，伊命中干呐有一两命，我也算唔着。我看吼，这算命这样，我收收的，莫算啊，以后莫阁算啊。蛤蟆，哈，莫这么偏激啦，无这么严重，莫因为安尼，以后我莫算命啊。是啦，阿妈，虽然我无相信算命这一套，啊，不过你应该研究指挥刀术，当作是你兴趣啊。无聊的时阵消磨时间，当作是。生活上的参考，安尼敢是真好。嗯，啊，这话吼都未像是恁讲的遐尼简单哩。我这世人研究这紫微斗数，我抱着真严肃的态度呢。叫我讲哦，甲当作无聊时阵，直接看看算算，安尼哦，我可能做袂到啦。好呀，志忠啊，咱莫讲这啦。我问你咧，顶边我讲叫你赶紧准备接班代志，你准备好？妈，可无着急啦！阿爸爸若是身体阁会用的，都会继续做落去啦。我阁少年，我阁有时间啦。因为我坚持你赶紧接班是有原因的啦。我对恁老爸输得吼，真无满意。你嘛真知影，像咱超人这么大间的公司，恁老爸吼已经无适合阁再管理啊啦。所以哦，我爱你赶紧接班，就是安尼啦，你知无？是啦。我知啦，啊，搁有咧，你千万袂用学你老爸遐尼花哦。即阵咱所有的问题吼，差不多拢是恁老爸母出来。你甲看，像玉英甲恁老母这几年来，逐天都是安吵吵闹闹，你嘛看甲足清楚。所以人讲吼，接人之福，唔是遐尼简单就会当享受的。这当然啊，所以阿妈你放心啦，我对我家己的查某囡仔，我绝对是一心一意，我绝对袂相卡打相出。你是因为讲哦，
家己伫咧遮，头伊到要讲互伊听着哦。你看恁两个啦，面拢红起来啊啦！家己啊，你这里放心啦，那阮志忠对查某囡仔吼，一定是全心的好查甫人。阿爸，你是伫讲啥啦？我讲的拢嘛拢是话。家己啊，你是哪样？应该是啦，我你都对啊，安尼好啦好啦，我吼我要打坐啊，啊你带家己去房间开讲，好。好啦，我陪家己出去啊。阿妈，再见。嘿，我都无相信讲吼，我会算唔对诶。平春，你这世人无可能甲一男一女咧。袂用的，我伊命盘我要甲详细看好，我详细看一遍，我到底是。该来饮水。该，你爹烦恼巴肚来的囡仔。也是唐氏恶性。本来我对阿妈的性命真有信心，所以我相信这个囡仔嘛一定会无代志。啊，不过今物我才知影，阿妈嘛会算唔对，安尼我就开始对巴肚内底的囡仔烦恼。该，我能了解你的心情啦。啊，不过烦恼嘛无路用啊。而且咱两个也无做过什么亏心事，这个报应应该袂在囡仔身上。囡仔无问题啦，那真正是安尼就好。志忠，啊，你的房间哪有这款册？我已经做好心理准备，要接受这个囡仔，所以我买恶补这方面的知识，做好一个新手爸爸的准备。我唔才去册店买这册啊！原来你对这个囡仔这么有心，迄嘛无办法啦。我看老公这个囡仔嘛是我的，我嘛关心一下。参照这本册内底有写到一寡物件，啊，你看这，伊讲孕妇的心情会影响到囡仔，所以你家己啊都要保持欢喜的心情。啊，够啦！伊讲孕妇别想过操劳，所以你要有充足的睏眠。你若有时间，你都要加休困。啊，你连要去那边，你若做工课，你卖量力而为，别想过病，知无？我知影啦，我家己嘛有咧看册啊。你看，我才看几本册尔，我都讲袂停。啊，第一阵妈妈面头前安尼班门弄斧。袂啦，我听了嘛是感觉真有帮助啊。啊，这厝顶悬还佫讲甚物？有啦，还佫一篇真特别。啊，伊讲着，你看，伊讲哦。那是孕妇听音乐，会用帮助这个囡仔记忆呢。啊，够真侪内容，无你坐落，我慢慢介绍你看好无？好啊。我根本无在计较，我是不是会当当去认定上班？这文婷哦，无缘无故就甲你开除，这确实是唔对啦。唔管伊有啥物苦衷哦，这个公道咱拢爱去讨回来，所以哦。你就莫家己先放弃，讲袂当去连停啊！你放心啦，这件代志我会叫志涵处理。阿姨，多谢你的好意啦。也毋过，我真正无想要当去连停。秋莲，唔通讲气话，哈！我即马是足生气，无唔对，要么我所讲的无完全是气话啊！你想看卖啦，就算讲我即马搁当去连停上班，我嘛无可能会当亲像较早同款。甲文婷好好做伙工作，啊！即摆志涵甲文婷，阁是男女朋友的关系。假使讲志涵听话，伊叫文婷给我转去，那安尼，因两个毋就产生问题，我毋就变做罪人啊！你讲的嘛是有道理啦。啊，若是志涵甲文婷因为你的代志去影响到因的感情，安尼就唔好啊。既然你无想要转去连婷，
那呢，你明仔来公司找我，我另外阁安排一份头路予你，应该无问题。阿姨，你唔免阁勉强啊啦，我会使甲你找头路啊。一点啊都袂勉强，你明仔哦做你来公司找我就对啊。那呢，我先甲你说多谢，唔免客气啦。啊，对啦，我差一点袂记啊。恭喜你总算苦尽甘来，嫁予总裁，会当做正港的总裁夫人。啊，这件代志你嘛知影哦。我拄则来时阵，我就听志忠讲过啊。我实在替你足欢喜的呢。啊，其实讲起来嘛是差不多啊。啊，有冥婚啊是无冥婚，啊毋是同款。我嘛是住伫咧这间厝的，啊嘛是甲冰村做伙，嘛是志忠甲志涵的妈妈。讲起来拢是同款啊。真哪会同款啊？伫咧法律甲心理上，这是完全无同呢。有一个民情缘分的身份，伫咧心理上嘛较实在啊。这嘛是有影啦。那呢，我甲嘉怡吼，一定要过来闹洞房。好啊，欢迎。到时吼，我一定请恁大家来甲我斗老热一下。哎，可能是志涵回来啊啦。没有。哎，大嫂，田敏。原来是恁哦，阿姐。啊，我着想讲吼，冰村甲冰秋，啊两兄弟已经好好啊，咱着较接来往，安尼毋才对啊。对啊，对啊，欢迎欢迎，恁来当较接来，我嘛足欢喜的啊。啊，对啦，我甲恁介绍一下，这位哦是地秋莲小姐，是我甲志忠的朋友啦。啊，这位是我的大嫂燕青，啊，甲伊的查某囝田敏。恁好啦。啊，两位叫我秋莲就好啊。你好。啊，阿静，志忠伫倒位？志忠伊伫楼顶。来，请坐，请坐。唔免啦，我想要去你楼顶找志忠。田敏啊，真无拄好呢。伊志忠哦，有朋友伫个房间啦，啊，无方便去家己叫叫。啊无，等伊朋友离开了，你再去找伊开讲。阿静嘛，先陪阿静坐来开讲，好不好？田敏，唔免着急啦，你要陪我。请你阿金做会开讲，好了。你若是有兴趣看，无你用提灯看。啊，不过这拢是你的册，你不是嘛要看？啊，无要紧啦，我已经看差不多啊，你免跟我客气，吼，拢提灯。那安尼就多谢你啊。你现在有心了，啊，这车有一点重量，不然明仔我再送过给你。阿妈说的不对，你真的是一个很好的查甫人，对查某囡仔真体贴。这本来就是查甫人应该注意的。你是第一个说我体贴的查某囡仔。敢讲之前少伊拢无安尼给你侮辱过？莫讲起这个好不？敢讲，你真正就安尼会用对伊完全彻底死心吗？但是有一天，你发现有一个查某囡仔倒伫恁男朋友眠床顶，你敢原谅伊？当然无可能。这就对啊，该。每一个人对感情的看法甲感受完全无同，有个人甲感情当作是第一班公会啊。因为新鲜好奇，就大家来斗阵。等啊几两天啊，这个新鲜感消失了，大家又搁分手去找另外一个人。啊，不过我袂用的，我把感情当作是一棵树啊。这棵树啊，是不是用开枝散叶、开花结果，完全要看你是不是用心去栽培。这就好像像一个树枝，你把种落土，在这个过程，你是不是有好去珍惜伊、保护伊、照顾？这都完全要看你是不是有用心去经营。这就是我对爱情的看法，看不出你有同意吗？我当然同意啊，我嘛真欣赏你用这款态度来看待爱情。但讲会晓谈情说爱，无什么了不起，会晓珍惜爱情，才是上了不起。嘉义，我敢讲，我对爱情，我会用做到了不起，你相信吗？我愈来愈相信你所讲的每一句话，
因为自从我认识你，我无发现你甲我讲过倒一句话是假的，而且你真正讲会到做会到。那安尼，你就要克服你家己的心理障碍，然后大大方方接受我的追求啊。我嘛唔知影，家己心理上的问题，是毋是真正有一天会用完全消毒，做回一个正常人？美华，啊，你看阮天敏啦，条件这尔好，啊，看查甫囡仔眼光哦，自然都较悬啦。要伊看介意吼，实在是足恶的啦。天敏啊，你，天敏，妈。阿姐嘛，我看这张的朋友无喊你紧就走，我想要直接去找伊，我无想要搁等啊。天敏，阿姐可能想要甲伊的朋友单独相处开讲，咱也想要去交流伊较好啦。我唔是想要交流伊，我只是想要甲这张拍一下招呼，想啥甲伊的朋友熟悉一下，加交一个朋友嘛无啥物唔好啊。对啦，阿姐，这张是咧交代啥物朋友啊？只是一个普通的好朋友啦，安尼就搁较无问题啊。嗯，啊，无定着这种无安尼想啊，所以刘小姐，你也是伫遮吼，稍等一下啊。啊，不过伊两个已经讲足久的，应该有够啊。我先起来找这种，等一下就来。美华，不要紧啦，诶，少年郎的代志吼，卖猜疑啦，不用急啊。小敏，阿姆，阿你来啊。刘小姐，原来你要交代的朋友是冯小姐。爸，啊，我先送家己回去，等下我才回来陪您开讲。我跟我妈妈已经等你真久啊，你若是要送冯小姐回去，你就唔免回来陪阮啊，因为等你回来，阮已经走。师长啊，啊是我陪家己回去就好啊啦，啊你留落来陪阿姆，还佮刘小姐开讲。好啊，小姐，我麻烦你。刘小姐，再给，再给。啊，哎，是安怎？啊？哦，无啥啦，啊，小可代志。呀。那恁志忠，你敢袂当陪阮天敏去你房间开讲？我趁恁妈妈哦。就想要讲寡话，安尼底下会教育阮哦。好啊，天敏，等下楼顶。好。天敏，天敏，坐啦，快客气。大侠。志忠，啊，你个底下内面是底啥物啊？啊，无啥，啊，赶咧赶咧赶啊，袂记啊，这内底就一挂语音的册啦。你看这主席要创啥？我嘛已经慢慢接受家己巴肚内囡仔，所以我嘛要做好心理准备，等这个囡仔出世啊。看起来你真正想要做爸爸的款啊？囡仔都要出世啊！无想买成啊，所以即卖一定要做好心理准备，哎，看是我语音的册来恶补一下。那恁你啥闹要骗我？我骗你？我啥物所在骗你啊？你甲我讲分家姨，伊无可能接受男女的感情，要唔过即卖看情形根本就毋是安尼。分家姨不但主动来找你，甲你高高低，而且佫甲你有讲有笑，看起来根本就无参是有心理障碍的人。你根本就睁眼说瞎话，甲我讲白菜。天敏，你别误会，家己真正心理有问题，啊，怎么搁你接受心理医生的治疗？你若不相信，你用问我妈妈。就算讲是安尼，伊的心理障碍嘛一点嘛都无严重，无得卡，这是伊的借口。伊想要得到你的同情，所以趁这个机会要接近你。天敏，你有一点奇怪呢，家己不是这款的人，家己怎么搁你接受心理医生的治疗？这是事实，请你别胡编乱造。你若是安尼，会拍歹我对你的印象。歹势啊，我就是讲唔对话啊。可能你喺生理场较久，对人拢比较会产生怀疑，这真正是一个无好的习惯。
志亮，你千万别见怪哦。我未见怪啦。阿铁兵，阿你找我什么代志？我是想讲，爸爸甲阿姐即摆已经和好啊。我认为这是情理上万应搁较进一步合作的机会，所以我想要找你当面来找阮爸爸参详，超人甲红衣集团合作的可能性。哎呀，最近发生哪一件代志？这么重要合作案，我煞未记。你讲那无唔对，咱马上要促成两个集团的合作，马上来找大妹。嘉义啊，阿姨，我甲你交情，我著直接讲啊。你即马对志亮有啥物款的感觉？你怎安尼问啊？虽然讲哦，我知影你阁无法度克服你的心理障碍啦，啊，是毋是会当交往嘛？毋知影。只是你应该无遐尼啊讨厌志亮，甚至有淡薄仔介意对无？秋莲，你到底是要讲啥啦？啊，就阴暗啊！我看到迄个廖天敏哦，一直差要去楼顶找志忠啊！我伫咧想，伊对志忠一定有好感。无唔对啊！而且伊嘛直接甲我讲过啊，讲伊介意志忠，而且无白天女追男。啊！敢真是安尼？哦，想袂到伊比我想的搁较主动，搁较积极，亲像即款的查某囡仔，尚未见效，介意。你绝对袂当输予伊，你一定要赶紧接受治疗，知无？这就是你要甲我讲的话哦。是啊，啊，你哪会这么关心刘天兵的代志？我这不是关心刘天兵啦，我是关心你啦。我认为讲哦，你无遐尼啊白提治疗，我嘛认为讲你甲治疗也够有机会。要唔讲哦，人讲女追男隔层纱呢，就算讲治疗的心本来是向你这边。啊！面对刘天明这款积极的攻势，咋办哦？志忠会挡袂牢的啦。所以，我才想要知影你的想法啦。可是讲你对志忠有意思，哪能这么无时间，让你偷偷来安尼？你得要赶紧克服你的心理障碍，赶紧接受志忠，把志忠的心抢回来。啊，不过，就算讲我想要接受志忠，心理上的问题，也不是讲想要克服就能克服的啊。啊，若是这么简单。我都无需要这么辛苦，嘛无需要看心理医生啊。我当然嘛知影，要么烦恼你会吃亏呢。伊个刘天敏哦，我对伊一点仔好感拢无啦，伊个行为甲态度我拢看袂惯势。搁再讲，伊是香港人呢，迄代表是香港妹呢。我介意，你是全台湾查某囡仔个代表，所以你绝对袂当输个刘天敏啦。即马不管你有偌白提志忠，你一定要赶紧接受志忠。啊，若无吼，这全台湾查某囡仔面子拢叫你下了了，敢有这么严重？我根本都无想遐济，这本来就最严重的代志啊！但志忠叫伊刘千敏手走的时阵哦，你要笑笑袂出来啊！好啊啦，阿秋莲，你唔是讲明仔早起还阁要去超人找志忠伊妈妈？我看啊，你也是较早回去休困。对吼，无好啦，我应该要讲的吼，我拢讲啊，剩的是你家己的问题。我今麦来等啊，拜拜拜。啊，大伯这么晚，我袂等啦。八家店在去做，到今麦还袂等来呢。歹势啊，志忠，你若无赶时间，到明天点才等我爸爸。不要紧，我等一下。不用啦，天明啊，带志忠去你的房间开讲，妈妈想要念经。志忠，我来我房间。好。也通我阵阵冷风吹透阮。
是你的人，心爱的爱你，心袂变卦。你是我今世上美的梦。寒风中，日思夜梦，也是你的人。心爱的爱你，心袂变卦。你是我今世上美的梦。